然后我要保守你，免受一切的灾害。伊要保守你的性命，你出你入，然后我要保守你，对即时直到永远。这是啥起的？咱来读了解，上帝十了解，第一届。我以为你不能有白上帝。第二届，唔通了解伊了解偶像，无论伊了解怎样个地区来所为你，拢唔通做伊个像，唔通敬拜伊，也唔通服侍伊，因为我要我的上帝，我从无用的人白上帝别怪我，我唔爱我不有你的罪，对个到囝到三四代。听我是我改变的，我是阮予伊到前台第三届，唔通三千了我你的上帝命，因为三千伊的命的，也我得到无量伊做无做。第四届，要记得要记修伊罪性，也是也应该要化，做伊一切答案，当作第七日。这是你家己的囝、查某囝、老婆、女婢、先生，以及领伫恁中间一挂人，一切的工拢毋通做，因为也是咱的头发创造天地海，甲伊中间万面，第七日就煞，所以要我受苦，第六日洗衣服做鞋，第五届。
关家生活，而且透过活动，互阮会搁有活力，搁较有好个造就，也互侪侪人因为安尼来得到快乐。阿爸上帝，我若要借着遮个来宣扬主你福音，恳求你来看顾遮个，然后我若将阮所有个关家来交在主你手中，平平祝福，而遮个人所做因个工，然后阮将今仔日个主会交在主你手中，恳求你带领，祈祷感谢，靠主名来求。阿门。Thank you.